出发前，到镇上吃一碗羊肉粉是老何父子多年的习惯。当地羊肉切成薄片，米粉可宽可细，直接用羊汤冲泡。最重要的点睛之笔是加入羊油熬制的油辣椒，一碗下肚，四体通泰。临行前，小何还会带上一罐油辣椒，这也是许多远行的遵义人必备的物品，专治各种水土不服。